车里声声带我们回那条胡同，要阳光穿梭成雾和微风，骑着车追逐的青葱记忆中，那座红墙琉璃瓦的故宫，与喧闹的生活不同，古朴宁静贯穿着平凡不平凡的春夏秋冬。一些话语好像一粒种子在青春生长，改变未来模样，有谁知道不声不响。曾经或许以为梦想在远方，想快点长大，有人等待，有人去他乡，未来多漫长。如今各自走过悠悠的时光，我们都长大，终于认定爱才是信仰，不用再流浪。当年提出的问题慢慢在岁月卷中找到答案，谁追过梦不留遗憾，最后回到这终身爱的地方。曾经或许以为梦想在远方，想快点长大，终于认定爱才是信仰，不用再流浪。哒哒哒哒哒哒。想吃什么随便点，我请客。我这儿啊，就剩这几碗羊肉汤了。羊汤就行，好久没吃了，一闻这味馋得很。那就来四碗，其中一碗打包。哎，我一碗就够了，不用打包。想多了你，给乔木带回去的。哦。哎，思远哥，你跟乔木姐怎么样了呀？挺好的。那看来当初思远哥留下来，没留错。那当初思远哥还犹豫来着呢。当初啊，确实是犹豫过。谢谢。因为我的那些大学同学，一个个的都混得太好了，个顶个的混得风生水起，有的搞学术，有的搞科研，有的下海经商，有的读了博士。那我再看看我自己呢，就是天天受着一堆抛头烂铁，这什么时候是个头啊，对吧？可是后来啊，我转念又一想，那做我们这行呢，不就应该这样吗？得耐得住寂寞，守得住清贫，不然干不好我们这行。那可能我说的有点多了啊，你们可能也理解不了。等你们将来一定会明白。赶紧吃，吃完回去休息去。啊，小心烫着。没想到思远哥的内心世界那么丰富呢。思远哥身上有匠人精神。匠人精神？嗯。真正的匠人任用当下去换永恒，就像孙爷爷罗爷爷这样的大师，他们从来不在意自己赚过多少钱，他们真正在意的是自己做过什么事儿。我敬佩他们，想成为和他们一样的人，就像我崇拜静宁阿姨一样。这个不是宇宙霹雳超级无敌大帅哥赵灵儿男朋友李逍遥吗？你们还当不当我是朋友了？去看孙爷又不叫我，那不是白天被王浩然给刺懵了吗？下次一定叫你。几个下次了？
既然你们这么忙，以后我们就不用再聚了。哎，振宇吗？要是我们俩天天单独行动，你乐意吗？哎呀，你不要生气了，大不了我们跟你道歉，对不起，张琪。对不起，下不为例，我大度，原谅你们了。张琪，这么晚了还不知道回家呀？非要让我喊你回来吗？我先回去了，快点，回来了，就知道疯玩。你们两个也快回家吧，啊，不早了。嗯，哎。对了，今天吴欢怎么样了？我安慰了他一路，把他送回家了，然后就去找你们，一直也没找着。不过今天林诗音太过分了，枉费了欢欢对他一片痴心。我要是吴欢啊，肯定不会再搭理他的。你要是真正喜欢一个人，无论他做什么，你都不会离开的。那个，你有喜欢的人吗？你呢？在问别人之前，自己先想好答案。早点睡吧。喂，玉阿姨，是我，诗音啊，您能让小雪接电话吗？等我给你叫她啊。小雪，你电话。喂，小雪，哎，你等一下。妈，嗯，爸，你俩要不先去睡了吧，给我留点隐私呗。我看我的电视，我也什么都听不见呀。干什么？我这还没看完呢。几点了？睡觉。我还没看完呢，这一集。哎呀，这都几点了？我睡觉了。小雪，你也早点睡啊。哎，别忘了关灯。好。喂，小雪，你还生我气呢？我没生气，我就挺失望的。失望？失望是什么意思啊？诗音，我记得我跟你说过，不要伤害那些真心对你好的人。你这么对吴欢，我真的难以接受。小雪，你不懂，自从跳舞那件事情之后，我就很怀疑自己。我终于遇到一个人，一帮人，跟他们在一起才能证明我的优秀。可是那帮人看不起吴欢，我就随口那么一说。那要是有一天他们也看不起我了呢？怎么会有人看不起你呢？我不知道他们为什么会看不起吴欢，但是吴欢跟我说过，你俩成为朋友的那一天，所有人都嘲笑他，只有你拉起了他的手，走完了红毯。我一直都觉得这是一件特别美好的事情，我不知道为什么你现在变成这个样子了。我没变，我从来就没有把他当过朋友。我当初拉他的手，就是为了让别人能觉得我善良。你身边一个张琪，一个郑素年，根本就体会不到我的烦恼。要是吴欢整天跟着你，你还能像现在这样开心吗？我希望你说的都有气话，因为我相信我的朋友林诗音，他是一个真正善良的人。如果你说的是真的，
那么这个女孩不是我的朋友。王浩然说的对，你们才是一股劲儿，根本没把我当回事儿。师傅，这一次您长教训了吧？下次要再因为抽烟住院，我就不管你了。你真不管我呀？真不管。别吓我啊！哎，祝贺孙师傅健康出院。何师傅，行啊你啊，我出院了，你来了，我能来就不错了。哎呀，我住院这些日子。连个吵架的人都没有，我倒是想来跟你吵架呢，我怕一下你吵输了再气死。哟，咱们俩吵了几十年了，我输过没有？你跟我说句实话，你住院这段时间是不是心里特别想我？想了没有？问你话呢？哎，问你想我没想？他想我没有？想，特别想。哎，你等会儿，你这老孙头，我跟你说啊，你以后这抽烟啊，真得注意，听见没有？啊，你抽烟到时候抽的你这肺炎大。你咋这么累啊？熬夜复习呢。别提了，我现在东边补数学，西边练口语，又是费脑子又是费腿的，再这么下去我可真得废了。要不你跟阿姨商量商量，数学班先缓缓。那我可不敢，我妈好不容易同意我出国留学的事儿，我现在什么都听她的。那你补完课回去的路上安全吗？有什么不安全的呀？你可得小心一点啊，我最近听说好多学生回去的路上被劫了，要不找个人接你吧。张琪和郑素年呢？哎，他俩一个高三一个竞赛，时间不一样。再说了，我铁血真是一汉子，谁敢接我呀？小雪，你真的是我见过最勇猛的姑娘。勇猛？你这是夸我吗？绝对是。那以后我保护你啊。顾乔木，师傅，我出去一下啊。啊，去吧。王大爷。嘿，找我什么事儿啊？给你的花。啊，别误会，这不是我送的啊。门口有个小伙子，让我把它送给您。啊，谢谢您啊。哎，不客气。忙着呢，您。哎，乔木，啊，岳老师，孟婶姐，哎呀，这么大束花，真漂亮。男朋友送的？不是男朋友，不是男朋友，还这么大阵势啊？您要喜欢我送您，那我可不敢要。那我先回去了。哎呦，你说现在的年轻人，真是大。这么大捧花，那得要多少钱？就是啊，估计肯定不便宜呢。这么一大捧花，放那多碍事儿。我觉得挺好的呀。好什么呀？过两天一凉，都得死。你干嘛去啊？打水浇花。拿开水浇花能死得更快。你瞧你这点出息，近水楼台你都得不了月。这
能全怪我呀，师傅。您看看这花，平白无故送那么一大捧玫瑰花，这一看就不是什么正经人。什么平白无故？什么平白无故啊？讨女孩子欢心要什么缘故啊？那榆木脑袋。师傅，您也喜欢玫瑰花？你就会跟我拼。拿刷子。哎呦，难得呀，这么勤快。哟，竞赛班的来我们班蓬荜生辉呀。还行吧，下次来啊，给我铺个红毯什么的。干嘛？我来啊，是有惊喜要给你。啥呀？先不剧透，晚上你就请好了。你赶紧说，不然我惦记天。准确的说呢，是我妈要给你的惊喜。她买了台新电脑，要把旧的搬你们家去。真的？那还有假？张琪，我爱死你了！哎，干什么呢？你又跟踪我呀？大庭广众之下，我知道你看不上他，但你也注意点影响。怎么说话呢？我听你们班主任说，你最近势头挺猛啊，啊，连续拿下几个大奖。嗯，都听说了。我这个人呢，就是太优秀，想低调，都低调不了。戒骄戒躁，赶紧回去上课去。我这么努力，都换来不了您一个笑脸，太伤人了吧？回去。走了，小雪。小雪，哎，上次月考，你那篇以青春为题的作文，在语文组内部都传阅了。啊，是吗？当然啊，你那句话引用的也好。所谓青春，就是尚未获得某种东西的状态，就是渴望的状态，憧憬的状态，也是具有可能性的状态。哎。现在很少有高中生读三岛由纪夫的作品了。哦，是一个很厉害的阿姨给我的，她有很多书。你对“青春”二字的拆解非常独到。老师希望你以后可以保持这份感悟。好，回去吧。哎。欢迎我回家。小雪，小雪，来了。你在门口站着干嘛呀？到屋里做作业去。你别动。不知道这是电脑啊！我在文修院的时候用这个还查过资料。是吗？哎，东哥，东哥，快快快！哟，张玲来了。对。啊，这是怎么查啊？我买台新电脑，那这不就没用了吗？我一想，干脆给你拿来吧。但是吧，我又想了，我要是跟你说吧，你肯定不同意。我就给你直接拿来了。哎，亲爱的，不能给我当废铁卖了。哎呦，这么大个宝贝怎么可能卖呢，江林阿姨。哎，鼠标键盘忘拿了，我回去拿。哎，我跟你一块去。啊，你看看你啊，这么重的东西你说搬你就搬来了。再说了，这么贵重的东西我也不能收啊。哎呦，你行了，我都用了好几年了，不值什么钱。那也不便宜，你把它搬到中关村去试试，说不定
能卖个五六千呢。就这个，我还拿中关村去，多麻烦呀。行了，先给孩子用，等咱们闺女啊上了大学，再给买台新的就行了嘛。你想想啊，小雪有了这个，还能考上大学吗？那不就天天都得玩了？真是。告诉你啊，这电脑啊用好几年了，玩游戏啊它不利索，慢，这只能上上网查查资料。还有啊，现在好多名师啊开始在网上教学了，这以后线上教学越来越普及。啊，这东西还有这个作用啊？嗯，不错啊，真不错。我准备也申请个 QQ。我跟别人聊聊啊，跟谁聊呀？怎么，你跟我聊不下去了？我准备申请个 QQ 群，你是群主。你够快的呀！那是我初中的时候，微积课可是满分儿。嗯，你就这些乱七八糟的学得快，怎么乱七八糟了？有本事你试试呀！我试就我试，起来啊！来，这可是顶级绣娘的手，快着呢！呀，我妈还会一指禅呢。我那是不熟练，我要是熟练了，那你看我的速度快着呢。嗯，早，你今儿来那么早啊？啊，我送。太到了，别人也不会送这个呀。啊，那个，这是我今天早上专门去这个花草市场买的。那个老板说了，这个特别容易养活，而且能活时间特别长，喜欢吗？哎，小心，扎手。那这样，我给你换个地方。你别，我就要放这儿，防身。早。早。哎，乔木不要这花了？对呀，他说放咱们这儿就行。哎呦，这孩子嘿，人家刚送他，他就送人了，说明他对那男的没意思。哎，你别说，我还真见过那男的，就在咱们单位门口等着乔木呢。我看着挺一般的。哎，对，我也见过一次，我看着也别扭，油头粉面的。不如咱们思远，只是啊，思远这孩子嘴太笨。咱们对机会的时候得帮他一下，要是靠他，好事都让他耽误了，你说呢？现在的年轻人主意正，外人说多了也没用。哎呀，也是，哪像咱们那会儿啊，先听父母的，再听媒人的，自己还没弄明白怎么回事呢。这事儿成了，把那地方。别人说说也就算了，你呀可没资格。你那传奇经历都能赶上演电视剧了，怎么又说我你？哎，一晃，我跟他也过了这么多年了，挺好。怎么，你也想让他送你一束花？他敢？要买这些，日子不过了。早，东哥，早点放这儿了啊。哎。谁的花儿啊？走，东哥啊，
能娶到你的男人啊，是真有福气。是我的福气。怎么了？我觉得有人跟着我。应该没人。那可能是我太紧张了吧。走吧。脚不舒服？刚跑的时候崴了一下。来，先坐下。慢点。疼。应该是扭到筋了，我背你吧。不行。怎么不行了？小时候背过多少次呢？我刚体检完，胖了6斤。来，学校的秤没准不准，上来，我称称。还是算了吧。嗯，这挺准。讨厌你，年哥，你在这转悠啥呢？我今天放学早，去你家找你。玉阿姨说你还没下补习班，我就想着来接你。你找我干嘛呀？没事还不能见你了。你这不高三了吗？我都不敢打扰你。嗯，不过还好你来了，不然啊，我得怕一路呢。现在还怕吗？嗯，有你在，安心多了。四年哥，你这学习好累呀、啊，为什么你一直学都不觉得累嘞？我也会累呀、啊。真的。不然为什么找你？找我就不累了。嗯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你的声音有活力，我听了就精神了。你下次补习班是哪天？我陪你走一路，你就不怕了。小雪。我正找你们俩，睡着了。听说最近放学有人跟踪你，要不我晚点去打工。先送你回家。哎，不用不用，我什么都不怕。张琪，张琪，欢欢，你先回去吧。怎么，见到朕一脸嫌弃啊？找哀家合适。占我便宜啊？我听素年说，
最近放学有人跟踪你啊？这玩意儿贼好使，只要拉一下，方圆十里八村全能听见。这么神？那当然了，我张吉出马，没有赶不走的变态。那你能不能先把我面前这位赶走？你知道竞赛班离这儿多远吗？我千里送警报器，一点感激之情都没有。感谢。要不我把变态赶走了以后，送你面警机。上面写什么？妇女之友。思念哥，你怎么见到他这么开心啊？那你应该好好反省一下你自己。思念哥，你怎么来了？苏年，没想到你还有这种癖好啊。苏年哥，你是不是压力太大没休息好啊？你得多休息。这是我妈的主意。给我的。这个应该是少雪所有东西里最少女的一个了吧。哎，大白天的就别打开了。也行，那就谢谢你们俩了。今天晚上本女侠就双刀赴会，看谁还敢跟着我。哎，我先去上课了啊，谢谢，拜拜。我也走了啊。今天我们来讲讲议论文的写法。这是什么呀？苏年哥跟张琪送我的防狼武器。哦，那这个小猫咪呢？张琪说是报警器。这个怎么用啊？不知道，研究一下。少群，你干什么呢？这么紧吗？这不是我的。哎呦！校长，下去！校长，我不是故意的。校长，少雪这孩子一向老实，我给他担保，这次绝对是意外。这警报器哪来的？我买来防身用的。对不起，校长，我知道错了。校长，警报器是我给他的，跟他没关系。不是，你不是在竞赛班的吗？现在是上课时间，你们一分钟多宝贵，来这瞎凑什么热闹？那他的时间就不宝贵了吗？我不能看着您冤枉人啊！你这说的什么话呀？我说的是实话。对不起，校长，都是我的错，我给你写检查，写保证，以后绝对不会再犯这种事情，您就原谅我一次吧。校长，他也是第一次犯错误，您就原谅他这次吧。这索性是没出什么大乱子，回去写份检查。下不为例。谢谢校长，我一定好好学习回报您还有学校。本来挨一顿骂就能解决的事儿，你再闹就得请家长了。合着我想问你讨个说法，我还有错了吧？没说你错了呀，就你这脾气得改改呀。哎呀，多亏了张琪大爷你见义勇为，要不是你冲进来，我还得挨半个小时的训。哦，不是，至少一个小时。警报器被没收了。嗯。放了吧，反正就你这个智商啊，肯定也用不明白。啊，就你天才，那你回你竞赛班去。哎，那你今天晚上怎么办？敢一个人回去吗？用不用送你回去？不用了，我有苏宁哥送我的手电筒。手电筒有什么用？能拿光晃死变态啊？晃不死他，砸死他。走了。放心吧。你们可别乱来啊！我是有武器的。
直都是你吧？哼，吓死我了，每次都。这样吧，我跟你商量个事儿，我请你吃火腿肠，你以后就不许吓我了。我们以后可是朋友了啊！啊，嗯，真乖。这个明天再给你吧。走了。呀，这个还能召唤本体呢。想什么呢？我想试试。老板，老板，别动。念哥，这个时候你怎么会在这儿啊？你不用上晚自习吗？我不舒服，请假了。不舒服？怎么了？嗓子疼，嗓子疼，我看看啊，啊，别闹了。嗯，你那个电筒要是真的能够照亮本体就好，最好是只有我能看得见，这样考试的时候我就不用愁了。想什么呢？哎，你这是哪儿来的呀？吃点柚子吧。哎呦，怎么有你的名字啊？你眼花了？不可能，你再打开让我看看。电视剧要开始了吗？好吧。如果收到的礼物是一个灰秃秃的手电筒，没有女孩子会高兴的。这又不是礼物。如果能缠上粉粉嫩嫩的丝带，结果应该就不一样了。我那儿啊，正好有一卷，闲着也是闲着，不知道有人想不想用啊？叫好妈妈，好妈妈，乖，等着我去给你拿。哎，哪来的呀？既然没有坏人，那就把它扔了吧。啊，送我的就是我的了，你放心，我会给你回礼的。回礼，我已经在网上买好了，第一次网购，意义非凡哦。买什么了？告诉你，到时候你就知道。作业写完了吗？就知道玩。我看我买的东西什么时候到呢？你在网上买东西了？啊，到
到时候让你开开眼。哦，你在这个上面就随便摁两下，人家把东西就给你寄过来了，再把你给骗了。你这又老土了吧？现在有个东西呢，叫快递。你这边网上一下单，那边咻咻两天给你送到家门口来。还咻咻两天把你送到家门口？你们这些年轻人呀，净学这些乱七八糟的事情。万一你把钱给转过去了，人家不把东西给你送过来，不就把你骗了吗？哎呀，于东哥同志，咱们要勇于接受新兴事物。你快出来跟我看报纸吧。行了行了，咱这念经吧。小雪，我警告你啊，咱们家的地址还有身份证号码你不能给我传上去。我跟你说这多危险，你说那帮人骗子要知道咱们家地址，那别妈妈随时到咱们家可以。你坐你坐你坐，你不是喜欢听粤语歌吗？我给你放首啊。你怎么知道的？你那抽屉里一抽屉的磁带，我想听你还不舍得呢。什么不舍得？那是卷带了，放不出来。干嘛呀？那个家里没盐了，买点盐去。你自己去买就行了。钱老板，来两瓶酸奶。好嘞。你不买盐吗？算了，让你妈一个人安安静静的听会儿歌。那首歌有什么可安安静静的听？你妈年轻那会儿最难的时候就是听着这首歌过来的。我妈还有难的时候？我可听说我姥爷是在北京开出租车的，家庭条件也不错，后来不就遇上你了吗？这有什么可难的呀？有故事？你给我讲讲呀！别人家的小孩都知道爸妈的事儿，就我不知道，你讲讲。在一别纪念的日子里。